Hello, Hello， 哎哎哎，欢迎欢迎，晚上好晚上好，晚上好，这个特效是不是要放一年，放到明年总选啊？晚上好，晚上好。亮点了。我感觉我现在直播的画面总是有点怪怪的，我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我再稍微等一下哦。晚上好，晚上好。哎，小一点吧，这样。刘海都塌了。今天眼妆，其实我眼妆有点花了，妆的有点都掉了，因为今天画的还挺早的，然后妆的有点化了，啊不是化了，是花了。谢谢酷送的皇冠，谢谢酷老板送的皇冠，谢谢老板哦，祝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然后呢，祝老板。不用加班。今天我们公演的那个公司的人，他们好像晚上还要加班。谢谢燃心入送的喜鹊闲枝，谢谢。谢谢大家送的礼物，也谢谢老板送的皇冠哦，谢谢。社畜刚下班。我不知道谁是我的小天使啊，当然没有找到了，他又没有留下线索让我找到。谢谢可爱喵家汉堡送的喜鹊闲枝，谢谢。谢谢不吃宵夜的宵夜送的星空耳坠。今天有多少个观众？大概就200多个吧，做的还是挺多的。我感觉应该是比较贫穷的人守护我，应该是比较贫穷的人，不然怎么会做出送1块钱这种事情啊？啊？小五今天还请我们喝奶茶。我把外面的冰水擦一擦，然后我点了好久没喝的星空葡萄。你们知道吗？我刚刚还没有，我前面还没有意识到。他的字很丑，然后我看了，就大家都在说他这是什么鬼字的时候，我仔细看才发现他肯定不是用右手写的字，反正口红有点太深了。是不是有点太深了？我的口红很社死，是这样子的，因为我们今天的
今天的这个公演，因为我们今天的公演感觉像是一个是被一个公司给有点像包场了的那种，就很像是公司过来团建，你们知道吗？感觉很像公司过来团建，然后里面很多的他们那个公司的员工其实都不是特别的了解我们，就其实都不是特别的了解我们团，所以说大家就是过来看一看我们唱歌跳舞，看看我们少女偶像。在这样的情况下，我和杨彬一跳就差一点点。首先就差一点点，很难定义这首歌曲是一支舞蹈，知道吗？它不是一个舞蹈，它是来演一个偶像剧。然后就是我们怎么样的时候，台下的大家，我没有敢看台下的大家的反应，但是至少是没有什么欢呼声的。谢谢范路圆圆圆圆圆送的奶茶。就是整个从头到尾的气氛就像什么呢，就像我和圆一起在台上跳战剧时候的气氛一样。就是占据版的就差一点点。谢谢这个谁送的奶茶呀，太快刷掉了。谢谢谁啊，哎呀刷不到。谢谢水镜 TTL 送的奶茶。就是有一种当时我跳占据的时候的那种气氛，大家能理解吗？就是不管我在台上干什么，台下就是没有太大的欢呼。然后呢，一直到我们最后跳完的时候，有一个女孩子大喊了一声磕到了磕到了，但是我和杨彬一致认为她是出于礼貌，礼貌的喊一声。但是还挺开心的，因为我们大 MC 介绍完之后呢，他们好认真啊，他们每个人手上拿着一张纸，纸上有我们每个人的 catchphrase， 你们知道吗？就像王菲言他今天没有说自己的 catchphrase， 他就自我介绍了一下，结果台下的人说七七，然后他又说你们怎么知道，然后他们就开始念七啊，一二三四五六七还是七六五四三二一，说嘉兴路里有七七，然后然后剩下我们几个人愣住，当场愣住，对，人在台上人傻了，非常认真拿着那个纸，刘海有点塌了。杨彬当然不是小松鼠啦，这都是多少年前的事情了。反正今天就是虽然他们是就是可能不太认识我们的一个公司里面的员工来团建的感觉，但是他们还是尽他们可能的非常的热情的在对待我们，所以今天还是很开心的。谢谢隐约语出至送的皇冠，谢谢。谢谢这位老板送的皇冠哦，谢谢。祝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每天都开心哦。然后也祝老板每天都有这样子的公演看，每天都能看美女唱歌跳舞。谢谢，有个我的粉丝在现场是真的吗？谢谢静静的狗腿子送的棒子，一定要是狗腿子吗？祝老板天天团建。有女生上台被吸粉了，真的吗？是有一个女孩子上台的时候对我说你好漂亮哦，我觉得她那个女孩子眼光真的很不错。
我的粉丝是我的粉丝吗？但是今天散场的时候我收到了一朵花，哎，走的时候有人送了我花。是刚入坑的吗？谢谢小猫吃大鱼送的浩瀚星海。在这里我必须要严肃的和各位盖浇饭说一件事情，以后有新来的小粉丝，因为今天在我们的强烈安利下，也不是强烈安利吧，但是我们好几次都安利了我们的口袋四八 APP。 我说虽然这是一个还有一些 bug 的软件，但是还是挺好玩的，非常欢迎大家就是有兴趣的话可以下载这个软件。然后好不容易你看，就是每当有新粉，虽然他的等级还挺高的，可能并不是今天的新粉，但是呢可能就是也是第一次来看我们的，对吧，也是第一次来看我的，对吧。那怎么又换回来了这个镇刀怪。然后呢你们可以不要再发奇奇怪怪的话吓他们了吗？吓到新人了可以吗？大家可以不要发什么天山雪莲，可以不要再发奥特曼，可以吗？我在跟你们认真的说话，你们不要光顾着牌面好不好。你们看看我在直播，你们看看我，不要老是光顾着看牌面好吗？你们可以以后不要再和新人发奇奇怪怪的话了吗？这样子搞得我很没有面子。谢谢我奇景是永远的光送的奶茶，我不是。我感觉我的这个口红好橘啊，我想涂个红一点的。新人不会不当的，谢谢比尔克罗夫斯基送的奶茶，谢谢来看盖盖子送的奶茶，谢谢塞纳河里回欧鱼送的星空耳坠。是这样子的，在这里呢我觉得我们音乐会还可以给新人指个路，对吧，新人欢迎在 B 站搜索奇境，这样的话他很快就可以看到我今年的生日公演，一个漂漂亮亮的我，而不是什么奥特曼，也不是什么天山雪莲，也不是什么奇奇怪怪的东西。哦，吃小孩了，纯新人非常欢迎哦，但是你不要被他们忽悠了好吗？不要被他们吓到，他们只是奇奇怪怪。前面有总选助力这个牌牌的，就别再装自己这个新人了好吗？5月13日的公演内容是什么呀？前面有牌牌的就不要再装新人了好吗？这个牌牌真的感觉很久哎。是柑橘王 That's okay。好吧，但是你们知道吗，今天那个公司来的员工都好洋气哦，大家就是互相称呼都是英文名，哎，就是像那种真的很洋气的那种公司，你们知道吗？因为我从来就是也没有在那种公司里面工作过，所以就觉得很神奇，那种啊你来啦，里面有一个女孩子叫 Carrie， 哎是叫 Carrie 吗，就这种大家的名字都是英文名，哎，就很有，就很，天哪，就是很洋气，朋友们，你们现在我可以讲，你们现在也可以就是给自己取一个英文名吗？大家好，你们可以叫我 Sky。怎么让他
从现在开始，我会用英文名来称呼你们。什么？这个世界上怎么会有我不会读的英文呢？谢谢早睡早起身体好送的香水。不要以为我看不懂，那是迪迦。嗨，该该子，谢谢 pineapple 送的檀木书。亚太尬，你们是不是？谢谢。优子的英文名是什么？谢谢优子送的浩瀚星海。还有谁送了个礼物啊？还有个谁送的礼物啊？被刷掉了。柚子是什么来着 ？Watermelon 是什么？是不是 Watermelon？ 谢谢 Ultraman 送的什么呀？刷太快了。哦，那是西瓜。谢谢银是荧光棒的银送的，你们刷太快了，看不到送了什么。哦，柚子是，谢谢五家送的七夕快乐，对不起，谢谢 Five Plus。谢谢风景与你一样好送的星空耳坠，谢谢可爱喵加汉堡送的星空耳坠，英文就是 Pomeler， 哦，后面这个就是英文，是吗？哦，其实我的英文还是很好的。谢谢这个 Ultra 送的浩瀚啊，不送的什么呀？谢谢豆豆送的浩瀚星海，你们刷太快了，礼物都卸不来了，不能怪我，都怪你们。谢谢 User 送的三个香水，谢谢 LCCLDD 送的皇冠，谢谢老板，谢谢 JJS 送的奶茶，谢谢土豆丝送的檀木书，谢谢老板哦，祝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然后呢也祝老板英语很棒，希望老板可以和外国人无缝交流好吗？皇冠的英文你以为我不知道吗？谢谢毛巾送的喜鹊衔枝。为什么叫 Sky？ 取名字哪有什么为什么呀，对吧？就是喜欢就取了嘛。打个哈欠，啊、哦！读一下你的名字，读不来。谢谢不吃宵夜的宵夜送的奶茶，放弃了，放弃了。I don't know, I'm Chinese.谢谢谁送的奶茶，谢谢 book book 送的奶茶，谢谢毛巾送的棒子，谢谢苏里个嘻嘻嘻送的香水，对 this is China。 哎，糖糖你怎么在玩我的药啊？我晕，什么都玩，揍你了啊，滚蛋。
谢谢风景与你一样好送的喜鹊弦之。大家说中文吧，你们努力说英文的样子真的很蹩脚好吗？你们努力说英语的样子真的很蹩脚。真的是我不懂吗？是你们很蹩。没有图云，懒得搞，就这样看吧，凑合凑合。You happy is okay. 怎么还中英夹带了啊？丹丹。谢谢椰奶盖盖送的檀木书荷包 egg。 蛋蛋又多了好多表情包、哦、荷包 egg。这个直播间真的是乍一看好像很有文化，但仔细一看不知道在说什么鬼东西。 Yellow egg egg。 哇哦，怎么还有哇哦。保佑你过六级，你在这个直播间里多待一会儿你的六级就完了。你知道吧，你在这个直播间再多说多说一会儿，你现在再多看一会儿，你的六级就完了，完了，完蛋了。荷包蛋真的很像那个那只橘猫那个表情，就是抱抱。哎哎哎呀，抱抱。好，走吧走吧走吧，不要走嘛，快给妈妈抱抱。蛋蛋，妈妈抱抱。哎哎哎，真的很像那个抱抱的表情。Give me a hug， 蛋蛋。波波，宝贝，不要不看妈妈，看看妈妈。荷包蛋好漂亮呀！荷包 egg， give me a hug。 You have seen 蛋蛋蛋蛋，妈妈的宝贝。蛋蛋这两天感觉还是很抑郁，今天的不开心就止于此吧宝贝，让妈妈多给你一些爱。谢谢风景与你一样好送的香水，感受到妈妈的爱了吗宝贝？妈妈没有被糖糖给那个哦，妈妈没有有了糖糖就不要你哦宝贝，妈妈爱你哦宝贝，感受到妈妈的爱了吧？嗯，感受到妈妈的爱了吗？你不
表情你？什么表情？蛋蛋，快点，感受到妈妈的爱了吧？嗯，感受到妈妈的爱了吧？抠抠眼睛，抠不掉，留着吧。蛋蛋，快感受妈妈的爱。什么表情啊？啊？这个半举着的爪子。好了，我们该唱歌了。糖糖，糖糖刚跑过去，飞奔。糖糖叫不过来，骗不过来，因为他不知道自己叫糖糖。好痒。Cindy Egg， 哦 ，Candy Egg。搞得我很痒，这。叫什么？糖糖，他在嗨。编辑一个公告吧，欢迎点歌。完成，好了，这样大家就可以来点歌。开个话筒。大家要不要来点个歌呀？谢谢奇境的黑粉送的星空耳坠，情歌王，打扰了，打扰了，奇迹在线，打扰了，回有鱼滚出直播间。多少钱一送？各位说中文 ，Speak Chinese，OK？、Okay? Speak Chinese， please。新贵宾醉酒。OK fine， 昨日清空有点甜。打花轿。明天会有雨是什么？你从事少年是你曾是少年是不是？看清水河啊，偶阵雨，偶阵雨我不会。柠檬树，我只知道那个什么树啊，玫瑰少年，玫瑰少年只会一点副歌，只会一点好日子。慢扣的，你们真是有毒。单车是什么歌啊？孤独与诗，好家伙，你们一下子给我点了好多。吸引力，本来袁琪找我录吸引力呢，然后没有然后了，我怀疑他在赢得大。富士山下是不是就是那个什么呀，那个叫什么来着？好了，你们慢点刷，我们慢慢来好吗？对，这是爱情转移对吧？谁在叫啊？
保卫黄河，妲己在说话。我说刚刚一下子什么声音啊 ？Why？ 这是鬼故事吗？这是鬼故事吗 ？Why？ Tell me why？ 啊？我总感觉我最近这两天直播间色调很奇怪，你们看我不觉得奇怪吗？你们看不觉得奇怪吗？只有我自己播的时候觉得奇怪吗？就有种也不是很，就是也不亮，也不是很亮，也不是很暗，但是很奇怪的一种色调感觉。对，就是滤镜很奇怪。怎么会这样呢？这个灯光应该就是白色的灯光呀，怎么会这样？不管了，我也没有别的办法，有空再研究一下吧。第一首点什么歌呢？你们刚刚刷了些啥来着？他说，我的妈呀，对，这是 May， Mayday， 一首首来啊。夜车是什么歌啊？我觉得很耳熟。无名之辈，一首首来。可惜没如果，太多了吧？先是，那就无名之辈吧。一首一首来，大家不要着急。谢谢 Chrissy 送的奶茶。富士山下。是这个吗？但是无名之辈是不是太燃了一些啊？我的直播间点歌不用鸡腿哦，但是如果唱完之后大家听得开心的话，欢迎打赏好吗？有钱的捧个钱场。富士山下，对啊，好像是日语吧。红玫瑰，没钱的捧个人场。谢谢水水的王富贵送的棒子。再发个公告，唱的时候别送。好，很简单，很粗暴。谢谢，来看看盖盖子送的九个棒子。没钱的借钱捧个场。这个我不太会，是有点太燃了一些。这个大家先欣赏一下吧，好吗？我不太会。你是妈妈？这是亲爱的热爱的插曲吗？哦，主题曲。这首歌的确很适合电竞，非常适合电竞了。这首歌三人一开团，不唱了，太低了。什么歌来着？你曾是少年。来，既然这样，就让我们把现场的氛围压到低谷。
结束了。再剪了，再剪了。这首歌的确很适合剪各种那种燃的。怎么搜不到啊？怎么没有 SHE 啊？我要。Hello, 酷狗。记得以前有音源啊。嗯。这首歌我之前唱过。不知道还会不会唱。我知道了，葡萄籽。你也只是挥一挥手，想扔掉废纸，说是人生必经的事，就和他轻喷，却又感觉怅然若失。镜子里面想看到人生终点，或许再过上几年，你也有种虚伪的脸。难道我们是为了这样才来到这世上？这问题来不及想，每一天一年总是匆匆忙忙。来自湖北、四川、广西、宁夏、河南、山东、贵州、云南的小镇乡村，曾经发誓要做了不起的人。北京、上海、广州、深圳，某天夜半忽然醒来，站在寂寞的阳台，只想从这无边的寂寞中逃出来。许多年前，你有一双清澈的双眼，奔跑起来像是一道春天的闪电，想看遍这世界，去最遥远的远方。感觉有双翅膀，能飞越高山和海洋。你曾是个朴素的少年，爱上一个人就不怕付出自己余生。相信爱会永恒，相信每个陌生人，相信你会成为最想成为的人。有毛。习惯说谎就是变成熟了吗？有一套房子之后才能去爱别人吗？总是以为成功之后就能抚平伤痕，欲望变卖着错过的人。当青春耗尽，这是面目可憎。你我来自湖北、四川、广西、宁夏、河南、山东、贵州、云南的小镇乡村，曾经发誓要做了不起的人。我先关个消息。北京、上海、广州、深圳，某天夜半忽然醒来，想被命运叫醒了，他说你不能就这样过一生。许多年前，你有一双清澈的双眼，奔跑起来像是一道春天的闪电，想看遍这世界，去最遥远的远方。感觉有双翅膀，能飞越高山和海洋。年前我曾是个朴素的少年，爱上一个人就不怕付出自己一生。相信爱会永恒，相信每个陌生人，当我和世界初相见，当我曾经是少年。谢谢，来看看盖盖子送的星空耳坠。谢谢柚子老板送的皇冠。谢谢小骑士送的星空耳坠。谢谢柚子老板，祝柚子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哦！祝柚子老板永远是少年。
这个笑声是不是啊？不是笑声，这个祝福是不是有点怪怪的？是不是有点太书面了？谢谢彭桑送的皇冠，谢谢。我很怕我说话的时候，我嘴里的这个葡萄会喷出来。谢谢这位老板哦，然后也祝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永远是少年。谢谢，因为你笑起来很好看，送的香水。谢谢 Book 阿本送的棒子。谢谢怼怼送的皇冠，谢谢怼怼老板。也祝怼怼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哟、哦！女孩子也可以是少年的嘛，对吧？也很燃吧，也很热血。谢谢隐约与初至送的浩瀚星海，谢谢红花会送的什么呀？送了四个棒子，谢谢风景与你一样好送的檀木书，谢谢。少年指的是不管男和女的，就好像男字旁的他代表的是所有人一样，知道吧？对啊，少年并不是说男的。谢谢想吃点都德送的星空耳坠，愿你们出走半生，归来仍是少年。怎么样？哇塞，太感人了。好啦，下一首什么歌呢？我记得有，谢谢 Chrissy 送的奶茶。玫瑰少年 ，OK。一首一首来哦。要购买专辑。QQ 不用 ，QQ 音乐吗？我没有 QQ 音乐。天哪，咪咕音乐永远的神。我会一点，但不太会。朋友们，都给我下咪咕音乐，听到了没？都给我下咪咕音乐。是总是不知不觉耳语，那种美丽会化为妒忌。你明明没有罪，罪是这世界。不行，不会唱。你不需要抱歉。What did I would be you? Baby boy could be me. 喧哗如果不停，让我陪你安静。Wish I could hug you.To really really be free， 那朵玫瑰没有荆棘，最好的包袱是美丽，最美的盛开是反击，这谁去改变了你？你是你或是你都行，会有人全心的爱你。但这首歌的确很棒，朋友们，这首歌的确很不错。房地产西装，忘了房地产西装好吧，明明就很漂亮。多少次的重伤，多少次的冷雨，抓你喜欢拉你，追你是否陪你 ，Same shit happens every day。你离开过世界各个边，好难啊这一段，什么呀？用着过往记得往事不言，谁为人无罪，不需要抱歉。What I be。这是蔡依林的版本啊，你们听的不是这个版本吗？是五难道啊是五月天的版本吗？难道那朵玫瑰没有荆棘，最好的包袱是美丽，最美的盛开是反击，别让谁去改变了你，你是你或是你的心，会有人决心的爱你。我的天的版本我还真没有听过，哎，我听的好像一直都是蔡依林的版本。
少年在我心里，绽放着鲜艳的传奇，我们都从来没忘记。你的控诉没有声音，却倾诉更多的真理，却唤醒无数的真心。哎呀，我操！我一直听的都是蔡依林的版本哎。谢谢小骑士送的星空耳坠。朋友们，哎，还有什么歌来着？这杆子在晃。你听到了什么？你听到了什么？星空，星空我没有听过哎，星空我不知道哎。红玫瑰，红玫瑰也不是不行，我看一下啊、哦，但是红玫瑰可能有点扰民感觉。Let me look look， 哎，红玫瑰我是不是有伴奏啊？红玫瑰我是不是有伴奏啊？搜搜看，让我找一下五月天粉丝。不是这个，嗯，这个版本的，可是我都不记得了，不太记得了。开始了，再来一遍。看得出来了吧？都不记得了。梦里梦见醒不来的梦，红线里被染尽的红，所有刺激剩下疲乏的痛，在无动于衷。从背后抱你的时候，期待的却是他的脸容，说来是在嘲讽，我不太懂，偏渴望你懂。是否幸福轻得太沉重，过度使用，不痒不痛，烂熟透红，空洞我的瞳孔，终于掏空，终于有始无终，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被骗来的都有恃无恐。玫瑰的红，容易受伤的梦，握在手中却流失于指缝。感觉我口水要喷出来。红是朱砂痣烙印心口，红是文字写半平庸。世界美化那仅有的激动，也磨平激动。从背后抱你的时候，期待的却是他的面容，说来是在嘲讽，我不太懂，偏渴望你懂。是否幸福轻得太沉重，过度使用，不痒不痛，烂熟透红，空洞了的瞳孔，终于掏空，终于有始无终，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被骗来的都有恃无恐。玫瑰的红，容易受伤的梦，握在手中却流失于指缝，有落空。好久没有唱了，我都快忘了。我真的觉得这个滤镜很奇怪。
说爱都太过沉重，我的虚荣不痒不痛，笑得火红，是心缠绕心中，终于冷冻，终于有始无终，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被偏爱的都有恃无恐，玫瑰的红容易受伤的梦，握在手中却流失于指缝又落空。是否说爱都太过沉重，过度使用不痒不痛，烧得火红，是心缠绕心中，终于冷冻，终于有始无终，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被偏爱的都有恃无恐，玫瑰的红是心缠绕心中，握在手中却流失于指缝有我空。只要我没有笑场，我就没有破音。接下来看看盖盖子送的九个棒子。对啊，这感情到位。什么叫破音啊？没有破音。谢谢香辣蟹送的飞书传情。谢谢柚子老板送的皇冠，谢谢燃心入送的喜鹊衔枝。天哪，唱一个我嗓子要哑了。谢谢柚子老板，祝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祝柚子老板唱歌不会破音。谢谢 user 送的星空耳坠。谢谢小时汪汪送的星空耳坠，谢谢杨冰怡的一团送的喜鹊衔枝，送谢谢阿本送的玫瑰花，谢谢小骑士送的香水，谢谢这局没了送的星空耳坠，谢谢乌切送的夜蝶，谢谢大家。还有什么歌啊，朋友们？风的季节，如烟，不会。暗号我也不会。他说可以啊。哎，刚刚是什么来着，我又忘了，刚说了个啥我又给忘了啊。吸引力，我说说看吸引力有没有啊。一首一首来，先是吸引力，找一找有没有啊？有哎，哇塞，咪咕音乐永远的神啊！怎么会有咪咕音乐这么好的软件？但我也不是特别会啊。今天本来说要录的，结果到现在。就没有然后了。学不会表演，只好扮鬼脸，小心试探对面的你怎么表现，空气我们之间火花开始蔓延，我在等你的出现，我想这是吸引力的定律，找
等你上来，你说在一起，我和你早已慢慢靠近。想和你去南极，想和你看流星。奇怪，我怎么还能想到和你老去？吸引你的注意，让我可以对你说我爱你，这甜蜜幸福的快炙热。哎，不会了。听我的声音，跟着你的脚印，到处四散。不太会听得出来吧，但我总感觉我脸上有很多猫毛，好痒啊。离你有点远，被当作视线，我只好踮起脚尖假装轻一点，学不会表演，只好扮鬼脸，小心试探里面的你怎么表现。空气我们之间火花开始蔓延，我在等你的出现。我想这是吸引力的定律，找到你想对你说在一起，我和你早已慢慢靠近。想和你去南极，想和你看流星。奇怪，我怎么还能想到和你老去？吸引你的注意，让我可以对你说我爱你，这甜蜜幸福的快窒息。来收藏我的心，倾听我的声音，我跟着你的脚印到处四散而已。听哭了是不是有一点夸张？唱给你听，吸引力的定律，找到你想对你说在一起，我和你早已慢慢靠近。想和你去南极，想和你看流星。奇怪，我怎么还能想到和你老去？吸引你的注意，让我可以对你说我爱你，这甜蜜幸福的快窒息。来收藏我的心，倾听我的声音，我跟着你的脚印到处四散而已。然后找一找，他说谢谢，来看看盖盖子送的九个棒子，谢谢。She say， 谢谢小骑士送的香水，谢谢塔塔送的十个星空耳坠，谢谢阿本送的十个棒子，谢谢旺仔牛奶批发厂送的棒子，怎么自动播放了？谢谢不知道叫啥送的香水。我在这几个软件不停地换，那就把这首也唱了吧，这首歌我也很喜欢。谢谢不知道叫啥送的香水。好低啊。谢谢 YD9712 送的棒子，谢谢塔塔送的奶茶。是操场奔跑的我们，不要担心受伤，勇敢的朝梦想闯一闯。英文歌要看我会不会。抽签，剩下的爱。
校园，这就是从前。他说，他说我好久没有唱过了，谢谢小骑士送的香水。这是周杰伦写的曲啊，当然好听了，他的很多歌都很好听。曾经悄悄地来过，他慢慢带走沉默，只是最好的承诺还是没有带走了寂寞。我们爱的没有错，只是美丽的歌声太沉默。他说无所谓，只要能在夜里翻来覆去的时候有寄托，等不到天黑，烟火不会太完美，回忆烧成灰，还是等不到结尾。他曾说的无所谓，我怕一天一天被摧毁。等不到天黑，不敢凋谢的花蕾，绿叶在跟随，放开刺痛的滋味，今后不再怕天明。我想只是害怕清醒，等不到天黑，烟火不会太完美，回忆烧成灰，还是等不到结尾。他曾说的无所谓，我怕一天一天被摧毁。等不到天黑，不敢凋谢的花蕾，绿叶在跟随，放开刺痛的滋味，今后不再怕天明。我想只是害怕清醒，不怕天明。我想只是害怕清醒。谢谢塔塔送的棒子，好久没有唱这首歌了。还有什么歌？谢谢来看看盖盖子送的九个棒子，谢谢 JJS 送的巧克力，谢谢柚子老板送的皇冠，谢谢柚子老板，谢谢，谢谢不吃宵夜的宵夜送的奶茶，谢谢燃心如送的棒子，谢谢柚子老板，祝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谢谢燃心如送的嘻嘻嘻，谢谢，谢谢小骑士送的檀木书，我的天哪，现在还有毛在天上飞，怪不得我的脸好痒，谢谢木兰山送的巧克力，祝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哟、哦，然后也祝老板。什么呢？时间到了，该网易云了，那就祝老板永远都不会网易云，怎么样？谢谢王瑞奇静送的浩瀚星海啊，对，祝老板可以点到奇静会唱的歌。谢谢乌切送的权杖，谢谢乌切，然后时间煮雨，时间煮雨我其实不太会，胆大的点首 rap， 哇塞，那你将听到奇境的盲点。谢谢坠入宇宙送的香水，情歌，情歌上次才唱过。哎，前面还有人点的有没唱的吗？ Something just like this， 我唱过哎，也不是不行，可以找找。
可是我不知道，可是不知道有没有那个调。得找一个女生的版本，知道吧？找找看。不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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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Achilles and his gold, Achilles and his gifts, Spider-Man's control, and Batman with his fist. 这首歌我之前唱过，但是有点翻车。随便找个版本吧，随便找个女生版。谢谢不吃虾的虾友送了两个玫瑰花。Achilles and his gold, Achilles and his gifts, Spider-Man's control, and Batman with his fists. And clearly I don't see myself up on that list. She said, where do you wanna go? How much you wanna risk? I'm not looking for somebody with some superhuman gifts, some superhero, something I can turn to, somebody I can kiss. I want something just like this. 有点听不清，说实话。I want something just like this. 这个版本。随便找了一个女生版的，还挺好听。Been reading books of old, the legends and the myths, the testaments they told, the moon and its eclipse, and Superman arose a suit before he lived. 不记得。But I'm not the kind of person that it fits. She said, where'd you wanna go? How much you wanna risk? I'm not looking for somebody with some superhuman gift.Some superhero, some fairy tale blitz, just like this. 哎呀，翻译当然不错了，你们忘了我是很有语言天赋的吗，朋友们？是个翻唱，哎呀。谢谢 Lazybear 送的棒子，谢谢给小骑士送的香水，切哥，谢谢良辰不爱吃草送的棒子。哎，刚刚说什么歌来着？我又不记得了。哎，刚刚说了一个什么歌来着？谢谢染绿送的星空耳坠，谢谢。我本人是很有语言天赋的，可以直接读 Kiki。好，你凭什么叫 Kiki？ 刚刚还点了什么歌啊？我不记得了。友友们，迷迭香，迷迭香我不会。虽然这是一首很经典的歌，但我居然不会。刚刚点了一个什么歌啊？新贵妃醉酒。那就新贵妃醉酒，以为我会怕吗？半夜唱戏，无语了。
假装在嚼东西，来不及唱。哎呀，没吃完呢。哎，还有 plus。只想梦里与你一起再聚一回。金雀钗，玉搔头，是你给我的礼物。好低呀、啊！霓裳羽衣，几番轮回，为你歌舞。剑门关，是你对我深深的思念。马嵬坡下，愿为真爱魂断红颜。他已经到嘴边了，可是我却唱不出来。我可以。菊花台倒影明月，谁知无心中叹，醉在君王怀，梦回大唐来。哇塞，我太厉害了吧！天哪，我太厉害了吧！不就是新贵妃醉酒吗？唱十遍新贵妃醉酒。金雀啊，玉搔头。去几番轮回为你歌舞。剑门关是你对我深深的思念。马嵬坡下，愿为真爱魂断红颜。啊，换一首吧，换一首吧，听听，别了，换一首，换一首，还有什么歌，朋友们？听得兰花指都翘起来了，什么缘由会？是周董的那个吗？那个不是叫游园会吗？嘉宾我不会。嘉宾我不会。富士山下，哦对对对，前面有这首歌。哪个是普通话版啊？富士山下不是普通话版，普通话版叫爱情转移。四舍五入一下，我们来唱爱情转移吧，好吗？四舍五入一下，但是有点低啊，说实话。女生版，随便找个女生版。这个女生版只有33秒哎。这个呢？好，随便找个女生版。也不知道，也没有唱过《富士山下》，我本来就没有唱过，所以我也不是特别会。十遍就33秒了，然后就333秒了，有点东西。徘徊过多少橱窗，住过多少，呛到了。好让日子天天都过得难忘，熬过了多久患难，湿了多少眼眶，才能知道伤感是爱的遗产。流浪几张双人床，换过几次信仰，才让
起只义无反顾的交换，把一个人的温暖转移到另一个的胸膛，让上次犯的错反省出梦想。每个人都是这样，享受过提心吊胆，才拒绝做爱情带罪的羔羊。回忆是抓不到的月光，握紧就变黑暗，但虚假的背影消失于晴朗。阳光在世上流转，等所有业障被原谅。爱情不停站，想开往地老天荒，需要多勇敢。烛光照亮了晚餐，找不出个答案，恋爱不是温馨的请客吃饭。别吵感情需要人接班，接近换来期望，期望带来失望的恶性循环。短暂的总是浪漫，漫长总会不满，烧完美好青春换一个老伴。把一个人的温暖转移到另一个的胸膛，让上次犯的错反省出梦想。每个人都是这样，享受过提心吊胆，才拒绝做爱情带罪的羔羊。回忆是抓不到的月光，握紧就变黑暗，但虚假的背影消失于晴朗。阳光在身上流转，等所有业障被原谅。爱情不停站，想开往地老天荒，需要多勇敢。哎，我突然想唱那个了，我非常非常喜欢，我本人最喜欢的一首歌，就最喜欢的陈奕迅的歌是 K 歌之王。享受过提心吊胆，才拒绝做爱情带罪的羔羊。回忆可是有没有女版呢？心中变黑暗，等虚假的背影消失于晴朗。阳光在身上流转，等所有业障被原谅。你们有没有人喜欢 K 歌之王啊？我非常喜欢这首。爱情不停站，想开往地老天荒，需要多勇敢。不知道有没有女生版的，这是谁啊？你不要纯音乐，但是我的粤语不是很标准。我又打开了那个音乐。有哎，你个月永远的神。我去拿瓶水，磕两颗药吧，吃两颗咳嗽药。好低呀、啊。
是时候展现我的语言天赋了，但是不是很标准。但这首歌好低啊。年轻的不够动人，你别皱眉，我愿意话你一点至死，我只想嬉戏畅游到下世纪，请你别嫌我壮志善前款献给你。直接用上海话唱，这段我还会。便宜的春章写在全国的心肝，还能凭什么？要是爱不可感动人熟透的歌。谁人又相信一世一生这肤浅对白，来吧送给你叫几百万人流泪过的歌，如从未听过，誓言如幸福摩天轮，才恋爱因你要呼天叫地，爱爱爱爱那么多，漫天山雪一一铺到人我，谁是垃圾谁不舍我，难过分一的梦赠我。这歌真的很不错。可是第二段我不会。来吧送给你叫几百万人流泪过的歌，如从未听过，誓言如幸福摩天轮，才令我因你要呼天叫地，爱爱爱爱那么多，用力作你失失不舍不弃，为负送你爱得过火。每个奋斗因我动容，无人及我，你怎么竟然说企个之望是我？我只想跟你迷来真。在爱河，而你那可以住得不全，好，不会了。用掉我，谢谢小骑士送的喜鹊衔枝，谢谢柚子老板送的皇冠，谢谢柚子老板。谢谢柚子老板送的皇冠，谢谢老板，祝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然后也祝老板你点的歌我都会唱。很真诚很真诚，非常真诚啊。谢谢王瑞奇静送的星空耳坠，好啦，谢谢。雨蝶不想唱。谢谢燃心入送的星空耳坠，哎呀妈呀，再来个日语歌，今天是展现我语言天赋吗？谢谢臭小子荷包蛋送的喜鹊衔枝，哎，给你们唱我之前唱过的少女时代的日语歌，我非常非常喜欢。谢谢想吃点都德送的檀木书，谢谢回游鱼送的星空耳坠，谢谢风景与你好送的香水，谢谢回游鱼送的星空耳坠。啊，你说的就是这个，那这不是巧了吗？
但是也很不标准。这首歌叫 Divine。哎，我有点忘了怎么唱了。気持ちはたやすく揺れて夜が明けると消える怖い探してるただ立ちはだかるこのクロスロード道しるばになるスターラインで教えてほしいよ行くばげ場所を口けそうでも点で読まってる古来かデスティニー轟き打つ荒れた身にはあ、不会了小さな話出したけど海さえきっと割れて夜に道作るいつの日か这首歌就是看了歌词，其实也并不会唱，只能自己想。谢谢香辣，谢谢送的飞书传情，谢谢，谢谢呢，谢谢大家今天送的礼物，谢谢 SZZZ 送的浩瀚星海，谢谢，谢谢风景与你一样好送的喜鹊闲枝，谢谢，来看看盖盖子送的棒子。谢谢风景与你一样好送的星空耳坠、檀木梳还有香水，谢谢。谢谢来看看盖盖子送的九个棒子，谢谢 JX 七七七送的喜鹊闲枝，谢谢初云送的喜鹊闲枝，谢谢不存在的物质送的香水，谢谢大家。谢谢不吃胡萝卜送的五个喜鹊闲枝，好啦，谢谢大家。谢谢柚子送的奶茶，谢谢小骑士送的星空耳坠。只有一个字念错，一定要这么的这个细节吗？嗯，一定要这么严格吗？
谢谢 Lee Man Break 送的六个星空耳坠，谢谢发条猫送的喜鹊衔枝好严谨，好严格。小情歌是我以前直播唱的吗？有很多我都有点忘了，还有什么歌？各位，我们最后再唱几首就下播吧。想听 rap 不能满足你，对不起。谢谢特丽加送的玫瑰花。喜欢你是哪个喜欢你？干杯，干杯，晚点再唱吧。残酷月光，哇塞，好古早。我当你空气，我没有听过呀。小星球，小星球我也不会。全是五月天粉丝，浪费。单向镜面，其实我觉得王小佳的单向镜面还挺好听的。晚安，小佳。哦，怎么了，宝贝？来吧，糖糖，给你的这些云爹妈妈看看你。糖糖，挖挖肚皮。这两天要赶紧带糖心蛋去打最后一针疫苗，打完之后过几天要给他赶紧洗澡。啊，糖心蛋不需要手。看看。好倔强的一张脸哦，好倔强的一张脸哦。那我们来唱唱看王小佳的单向镜面吧。但是我不太会啊。在水子的 mini live 听过，听过，可是我不会啊，而且我都不知道是哪一首。我和你此刻都在城市的南边，不太会，我会副歌。这什么单向镜面啊，这就是单向暗恋吗？我在天台点起脚尖，玻璃在眼前，伸出手你也看不见，好想写一封信交给你，写下我对你沉迷的秘密，这城市飞机抛向天空中飞向你，我好想让你知道我的存在，把无名的歌再多唱几遍，晚风做琴键传到你耳边，有毛毛在飞，好多毛毛。我想你也许住在宇宙另一面，苦等明天，可惜雨点淋湿心间，就像是隔着反光玻璃的界限，是我闯不进的空间。
想将这封信交给你，写满我对你沉迷的秘密，就乘着飞机跑向天空中，飞向你。我好想让你知道我的存在，把无名的歌再多晚风做琴键，传到你耳边。你不会是天草的手使吧？当然不是了。是是是，我是我是。写一封信交给你，写下我对你沉迷的秘密，就乘着飞机跑向天空中，飞向你。我好想让你知道我的存在，把无名的歌再多唱几遍，晚风做琴键，传到你耳边。这歌挺好听的，很不错，王佳很有才，有才华有才华。刚刚还点了什么歌来着？谢谢小骑士送的香水，群主的歌，王二奇的歌不会呢，王二奇的歌只听过一遍，不会呢。慢扣的是什么？莫斯科没有眼泪，是那个吗？是那个下一站天后吗 ？Slowly cold。将进酒，我天哪，我不会啊！成全，一定要这么苦是吗？五月天的，林宥嘉，最长的电影我不会，完了，我和老板之间没有共同的音乐，没有共同的音乐，再点点看嘛。可能还会有的。五月天的温柔。哎，不要玩，臭小子。两只老虎，不要放弃嘛。两只老虎，这岂不是就是放弃了？不要放弃，好吗？你爱我，我爱你。妈呀！这位朋友，你在干什么？你在干什么？你在造反！我天哪！宝宝巴士不要了吧？哎，我想起来了，之前有人想听《探清水河》来着，对吧？但是我好久没有唱了，我都不记得了，我都记不得了。哇 ，DJ 女生版。我看到了黄师傅，就点了进来。大连他又来了，为什么我要自己主动提起这首歌啊？开始不理解自己。为什么要主动提起这首歌？为什么？桃叶的肩上肩，柳叶就遮满了天，在七位这个名额宫，细听我来扬。此时哎，处在
高啊。提起那宋老三，两口子买大烟，一辈子无忧儿，生了个女儿婵娟呐，小妞儿为年长，阿姨是流氓，怎么改调了？好高啊。又改掉了啊。改急了，挺好听的呀。是不是有点太仙气了这个版本？还有什么歌啊？刚刚我的口红怎么都唱没了？两只老虎，慢冷，我觉得慢冷唱过太多遍了，下次再唱慢冷吧。 GG 棒，难道是哦 GG 棒怎么唱来着？我不记得了。人间不值得，你是因为听到了黄师傅吗？啊啊，童话里做英雄不会了。哦，鸡鸡帮童话里做英雄，知足知足，会。谢谢刘梦送的棒子。女生版比较好唱一点。好吧，咪咕音乐，不要让我失望。迷宫音乐，不愧是你。女生版的比较好唱一点。知足了，知足了。怎么去拥有一道
彩虹，怎么去拥抱一夏天的风？天上的星星笑地上的人，总是不能懂，不能觉得足够。如果我爱上你的笑容，要怎么收藏，要怎么拥有？如果你快乐不是为我，会不会放手，其实才是拥有。当一阵风吹来，风筝飞上，终于你身影消失在人海尽头，才发现笑着哭最痛。那天你和我那个深秋，那样的唱着那一年的歌，那样的回忆那么足够，足够我天天都品尝着寂寞。哎呀，这首歌听了真想让人流泪呀、啊。别哭了，别哭了。当一阵风吹来，风筝飞上天空，为了你而祈祷，而祝福，而感动。终于你身影消失在人海尽头，才发现笑着哭最痛。当一阵风吹来，风筝飞上天空，为了你而祈祷，而祝福，而感动。终于你身影消失在人海尽头，才发现笑着哭最疼。你的笑容要怎么收藏，要怎么拥有？如果你快乐不是为我，会不会放手，其实才是拥有。知足的快乐叫我忍受心痛，知足的快乐叫我忍受心痛。好了，终于唱了五月天的歌了啊！谢谢轮吹送的27个棒子，谢谢王瑞奇静送的星空耳坠，谢谢柚子老板送的皇冠，谢谢柚子老板今天送了这么多的皇冠，谢谢老板，祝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然后祝老板以后就是大部分的歌我都会唱好吗？希望这么多的歌我都可以会唱，就像知足一样好吗？谢谢小骑士送的奶茶，谢谢。这个全部的话就是有一点，就是有一点假了嘛，对吧？就不真实了。大部分怎么样？还有什么歌？各位，凑合吧。后来的我们，后来的我们，我不会吧？后来的我们是怎么唱的？后来怎么？
向阳之前唱过了，因为爱情。这恋爱 NG 怎么真是五月天专场？崇拜之前唱过了，起风了，起风了也可以啊。但起风了我不太会，不是不太会，不是特别熟。我们来听听看。有没有叫什么来着？有没有吴青峰的版本或者周深的版本？要求很高。哇，有周深的版本哎！最近真的好爱周深唱歌，唱得太好了。永不失联的爱，入海。入海我不是特别会，月亮之上，滚，车一路上走走停停，顺着少年漂流的痕迹，迈出车站的前一刻竟有些犹豫，不禁笑着景象倾斜，人无法避免，而整夜的天依旧那么暖，风吹进了从前，从前初识这世间，万般流连，看着天边死在眼前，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如今走过这世间，万般流连，翻过岁月不同侧脸，猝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我曾难自拔于世界之大，也沉溺于其中梦话，不得真假，不做挣扎，不去笑话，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她，也曾指尖弹出盛夏，心之所动，且就随缘去吧。逆着光行走，任风吹雨打。没唱过，其实第一次尝试。短短的路走走停停，也有了几分的距离，不知抚摸的是故事还是段心情，也许期待的不过是与时间再次见到你，微亮晨光里笑得很甜蜜，从前初识这世间，万般流连，看着天边死在眼前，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如今走过这世间，万般流连，翻过岁月不同侧脸，猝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我曾难自拔于世界之大，也沉溺于其中梦话，不做真假，不做挣扎，不去笑话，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她，也曾指尖弹出盛夏，心之所动，且就随缘去吧。没有好好的听过周深的完整版呢。哦，他的自信像。晚风吹起你鬓间的白发，抚平回忆留下的疤，你的眼中明暗交杂，一笑生花，遮住你蹒跚的步伐，走进床头藏起的画，画中的你低着头说话，我仍敢在于世界之大，也沉醉于世情话，
不剩真假，不做挣扎，无谓笑话，我终将青春还给了他，连同指尖弹出的盛夏，心之所动就随风去了，以爱之名你还愿意吗？他的气好长哦，我要没气了。吴青峰的版本也很好听。谢谢塞纳河边的猫版先送的巧克力。我的脸哪有红啊，就口红没了。之前我看那个创他们的，不是打了个嗝，创他们不是那个成团之夜的时候周深就唱了这个吗，他当时就那一句 solo 就好好听啊。谢谢王瑞奇静送的星空耳坠，谢谢旺仔牛奶批发厂送的香水，涂到的里面，谢谢小骑士送的星空耳坠。什么叫别涂了，一会儿还得掉？精致的女生不就是要一直补妆的吗？谢谢阿本送的应援棒，套马杆。你们还有什么想听的歌吗？但是我突然想给你们听一个周深的，你们有听过周深在《明星大侦探》唱的那首恐怖童谣吗？虽然说有点恐怖，可是真的很好听，朋友们。真的很好听。算了，大晚上的有本事我就放，可是好像搜不到那首歌叫什么名字啊。哇，周深也唱过许落下的声音啊，天堂岛之歌。没有哎，真的很厉害，他唱的《天堂岛之歌》最阴间版本，没有必要啊。来，让我们听一听周深的。这是25秒。听那谁在哭泣。那王一博，哎呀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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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搜不到，为什么都有这个《天堂岛之歌》最阴间的版本？谁敢点开听啊？算了，放过你们吧，这大晚上的，白天再放给你们听。白天再给你们听啊，是真的唱得很好。还有什么歌呀，朋友们？悠悠咪，我不怕，我听过啊。Hello，Coco。入戏太深是一首歌吗？饿吗？不饿，我刚吃完瑶姬。我在美女岛里问谁要吃瑶姬，都没有人理我。永不失联的爱也可以。Let me 搜索一下。怎么了，王瑞奇？你是想要有多的东西吃吗？这次是没电了。
无人知晓是首歌吗？哦，应该是，都看到刷了好几遍了，可是我不会。千千阙歌，我的天哪！什么心事还把人身上的太坏，像旁人不允许我们的乖，每一片与众不同的云彩都需要找到天空去存在，我们都习惯了原地徘徊，却无法习惯被依赖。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恋的爱，相信爱的尽头就是星辰大海，不会更改，是命运最好的安排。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恋的爱，何苦残忍逼我把手紧紧放开，尽快回来，想听你说说你还在。怎么了？谁在诈尸啊？啊？啊？我看到你们在说有人在诈尸，谁啊？啊？哎，我突然想唱、啊、那个，哎，忘了，对，单依纯的版本是叫单依纯吧？应该没有读错啊。中国文化博大精深，我很怕自己念错，暴露了自己没有文化的事实。叫什么来着？拉拉叫什么来着？你们知道拉拉？对，什么？哦，徐佳莹 ，yes。看看他的歌，到点了，大家该网易云了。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恋的爱，想为你不会了。神奇白马，魏如萱，你呀、啊、你呀、啊，之前也唱过了嘛，哎，但是也可以再给你们唱一下，唱一哈，唱一哈，唱一哈，有人想听吗？多久了？我有。爱你这回事，整整六年。糟了，主歌我居然不会，怎么会这样？你最好对啊，做好准备，没有打算停止一切。想说我没有志愿，也没有事情好消遣。有一个人开始网易云了，朋友们。多珍贵，没关系，你也不用给我机会，反正我还有一生可以浪费。这我也没有唱过，其实我就是反正我一点点绝。
是这首吗？好像不是这首。难道是淘汰？算了，直接。嘉宾不会唱，不会唱。凭的音译歌词翻出来。糟了，不会在手机里，不在 Pad 上吧 ？Oh my god， 在手机里，不在 Pad 上。唱没了。没有看懂这个英语歌词。哎，我的语言天赋真的很强，朋友们。지가는가상간
じゃ気に入る愛とバランスペカリゾエスペイシワエロシイ。好，不重要。我最喜欢和你一起发生的是最平淡最简单的日常，面对面看着彼此拒绝失吻，是最平静最安心的时光。哎，不小心把 Siri 点出来了。最后再唱一首吧，再唱一首，关直播了。今天唱的怎么停不下来了呀？朋友们，哎，突然自动播放了。干杯，行，行呢。谢谢 JJS 送的20个巧克力，干杯！咪咕音乐好香啊，干杯也有哎。会不会有一天，时间真的能倒退，退回你的我的回不去的悠悠的岁月？也许会有一天，时间真的有终点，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和你再干一杯。如果说要我选出代表青春那个画面，浮现了那滴眼泪，那片蓝天，那年毕业，那一张边哭边笑还有拥抱是你的脸，可爱可怜可歌可泣，可是都怀念，怀念总是突然，怀念不谈条件，当回忆冲破考卷，冲出岁月在我眼前，流着汗水喝着汽水在操场边，说好了，不太会了。现在就是那个未来，那个世界，为什么你的身边我的身边不是同一边？友情就像诺亚方舟坚强誓言，只是我望着海面等着永远，模糊了视线。有一天时间真的能倒退，退回你的我的回不去的悠悠的岁月，也许会有一天，世界真的有终点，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和你再干一杯。太低了，摇起来。这些年买了丝袜，买了手表，买了单眼，却发现追不到的停不了的还是那些，人生只有认命，只能宿命，只好宿醉，高的笑点，低的哭点，却没成熟点，成熟就是幻想，幻灭一场磨练，为什么只有梦想越梦越想笑到不见，有时候好想流泪，好想流泪却没眼泪，会他在等你，你在等我，我在等谁，又是谁还在没说电话，没接心情没准备，天空不断黑了又亮，亮了又黑，那光阴沧海桑田，远走高飞，再没力气追。会不会有一天，时间真的能倒退，退回你的我的回不去的悠悠的岁月，也许会有一天，世界真的有终点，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和你再干一杯。会不会有一天，时间真的能倒退，
退回你的我的回不去的悠悠的岁月，也许会有一天世界真的有终点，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和你再干一杯，终究会有一天我们都变成昨天，是你陪我走过一生一回匆匆的人间，有一天就是今天，今天就是有一天，说出一直没说对你的感谢，和你再干一杯，再干一杯永远，喝了就能万岁，岁岁和年年，时间都停了，他们都回来了，怀念的人啊，等你的来到，时间都停了，他们都回来了，怀念的人啊，等你的来到。一首干杯送给各位。欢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今天的歌友会到这里又即将迎来再见。什么？那么下一次有机会再唱歌给大家听吧。谢谢来看盖盖子送的奶茶，谢谢乌切老板送的皇冠。谢谢乌切老板哦，谢谢老板，祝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谢谢柚子老板送的用爱发电，谢谢。谢谢老板，谢谢。用爱发电。祝老板恭喜发财，大吉大利哦。然后这两位老板都祝你们天天开心。然后不说了，都在酒里了，干杯。谢谢小骑士送的星空耳坠，都在酒里，友友们，干杯！这个葡萄酒里面还有葡萄果肉呢，好啦，朋友们，关直播啦，各位，拜拜，晚安晚安，等白天再给你们听《天堂岛之歌》，拜拜。拜拜拜拜，晚安。